一儿姑娘女他与歌上，但他与恩吉母女啊，这个男他与欢喜。一封信写给自家儿子，害皇帝反恶，一儿可恶得不得了。这个叫啥？叫喊得好心与好报。一儿啊，你现在好，将来会也好，你想不得。一下一个实地来着。现在一儿事先申报比看好，外地上娘，外地上新婆婆，离开新县二忙不进去啊，眼睛一眨，今朝到北京。一儿姑娘，但是北京人里谁个的金子为活动者？哎呀，口口呀呀事体在心上，到底说了三个三姑娘呀。第一就是进北京人，不过乃至听上个。我定定眼睛，谁是拿个封信快递送达上王府？来呀个水板，晒呀个有声，但这个辰光哈就不行。所以大路当天门信收了楼出廊下，是忙上王府而去。飞
单王府的附近在，那么一而无错，错地斧头，错斧白门，离对对一马。哦哟，单王府阿爷奇葩，门口彩金沙江茶，几个刚日云香，冰顶鲜味。哦哟，门口在补水了海，一儿本当想得美好，可见是那种爬山已经有点后事实在。所以对神的一大路忙正单王府门口了啦勾起。单王府不得了，门庭显赫，门口有小尉家将让补水的。来当初一个小尉上一码头一码，要到过好了还背后会插着一根皮鞭，上水处摇了浪口。那个姑娘身上打扮一看就是啥等样身份丫头，非但是个丫头，而且还是一个乡下丫头。个人势力给出这个吹头皮，但是一儿也好得了呀！哟，这位将军，你来干什么来了？想我带得此计，也举今你家上王七岁，想为将义同病一生。你听什么的？见你王爷，哎呦，当心点，慢慢讲，不要这个狠。啥天想这句闲话，叫皇帝还有出二亲，别是王爷向我请教啊！第二张面孔，您来见咱们王爷？是啊。您是咱们王爷的亲戚？不是的。那么是朋友？也不是的。嘣！哎呦，个吹头皮也得出来噻！不是亲戚，不是朋友，你来干什么啊？咱们王爷很忙，走。将义，我以宋大之日定也举今你家上王七岁，想为同病一生。什么求见咱们长皇千岁？是啊，一个小小的丫鬟，走。哟，将义，我是与宋大之日定也举起的。再不走，我要打了。哟，定也举起的。嘎嘎，你要还不棒，啪，鞭子吹出来，啪，一个响鞭。把你啪一个响鞭，一儿喊爱他这样。你喊爱他为不吧？真要打起来，鞭子一个部队刚刚要想靠，嘿嘿，谁拉这个辰光，只听见汪一声声音，是。小尉一听，这个声音听着个啥人？王爷，是王爷，是王爷。你一而今朝来得切，你昨日来，王爷为分主来。啥天？王爷设想起个，大家才晓得，上次闻到陆守贞夫妻非常要好，但是美中不足。美中不足了啥地方呢？屁股有点光塌塌，没小脑干。听说真讲金山是菩萨灵人，你去设想，举气得气，举止得止。那么上王爷呢，金楼地上到皇帝们去请教，但是我们请推请教，我到真讲金山寺我去设想举止，因为上家忠良，至高的开国功人，皇帝非然答应那个讲，而且不到圣旨不能，那么奉旨进香，不是请教，那些个公臣怕你去彻查，宫廷造法，将军造法，王爷那边开心，良好官如，大致高些陆守贞浩浩荡荡忙真讲金山寺去，神神仙仙烧香一笔为走来个路浪，倒是那当中的小尉发现，上岗里向有人了叫居民，汪啦居民救命！受狼人
受狼人得什么救？啥的受狼人没救？受狼人才是有私心的。这是个受狼人崇善了迷信。受狼人不肯救的，破啥？这是破落失去他提升，不肯救的。那么那当中有一个小尉立动私心，王爷关照去，来去哪里举起来？那么小尉跳下去，拿个人举上来，一个大小男，看着噻，身上像坦坦的，那么衣裳剥下来，弄件大人的衣裳把你扎上去嘛，腰里向缩一缩，像白日个一样。小男的蛮懂规矩的，那么呢，那个说啥人啊？东家啥人？那么小尉告诉你，搿啥说啊？王爷举起在安乐王上王爷的，举起在安乐王这个地位非常之高。那么也能带我去谢谢王爷。搿当然好，来，带你去，把这里向见王爷磕头谢恩。王爷一看，哎呀，一个大小男，你那是讲不当心啊？你对了上岗里，不是碰上你，倘是衣裳，那个爷娘就伤心啊。这是小男两动眼里，王爷冤枉的，那冤枉的，我分自家调皮对了上岗里，我不能把人害的啊！那小小的年纪，啥人来害呢？我姑娘一大路领过来到厅堂的水前，姑娘，咱们王爷就在里面，上去见王爷吧。是，一大路打过来，但王爷们是恭恭敬敬。上王千岁在上，小女子居上王千岁于礼了。上王爷满面带笑，因为门口的小尉都在来着。姑娘，是。不用多礼罢了。多谢上王千岁。来，一旁请坐。是，谢受了。上次分想不路，我得你时间客气，我请你坐。你得老是不客气，我请你坐，你是下坐啊，是不是？我啥个身份，你啥身份？我王爷，你我的呀，王爷，那么你懂弄错？啥个你王爷，你我的？一眼不合适。你有受你不义的女子家受，啥体？你是愚昧娘娘。王爷也未晓得，可你把匕首欲手必欲手，我对送上下面抬下去。问看。为啥你要到给他来寻我？姑娘，是。今日到此，不知于何贵干？哟，上王千岁，想奴今日到此，得来对送书信的。来送信的，书信拿来。这个。娘讲过个，这封书信事关重大，有第五人来海呀，不必不能。若上王千岁，若人此信，中央千岁并退宗谕，方能审上。但没还不想的啊，弄得来神秘兮兮。这封信要交给我旁边要500人，有人不交出来个，8岁一回。旁边第5人交关设想，全部抬下去。姑娘，是。如今四下无人，书信可以拿来了。一看嘛，第5人统统抬到外头，该打只与你2高头嘛，书信还拿出来着。啪，身边这封信拿出来嘛，高高举高头顶。哟，上王千岁，向国太娘娘来信了。哈德上只问离开登知自家份过大，阿伟听错的了，啥呢？
你在搞啥？国他娘娘来信。公娘，你太圣将大军退日来信了。史蒂芬听说他与来信，哈，那他与来信弄不多，这封信当心大上水接过来，信接到水里向，王爷不看不上，对这封信上一看4个字：密政大惊。这2个字写得好啊！龙飞凤舞，铁瓦人居。这2个字，你讲男人写的，没这样生气；搿你讲女人写的，也没这样的比例。这个字写得好啊！他又写，耶，那弄起个他又，偶叫称一声，知道极了。万一见着几时心，他心里不与其你人一封书信，太于心，但不知太于他究竟驾驭真奇怪，皇帝落得来啥个娘啊？让我们是从来分讲起过的娘个事体了。我当皇帝是一手一喝这样。我与天子心意好，为之为我少当知啊，心中心非所谓当我心夫人。根基是我们上家世代心中之非所谓与我是弟兄承认是容纳
来到今人后，他跻身王位，受龙庭，宋魏第七他娘亲。嘉靖皇帝是真的当土地去接得来的，上神们希望各帮兄弟，各帮兄弟应当做个有爷娘，但我两个人无话不说，无话不谈，唯独送份刚杀过的个爷娘。本来他发了新郎，今朝来这个一封信，希冀着拿分体去给爷娘，今朝娘来信，公娘万一倒要亲闻，太后神在哪里？哟，上王千岁，想太尉谁得山东梅家庄，心心爱中为你。山东梅家庄，精心暗中为你。真是，这更着急了。天子登基把王位进，他娘亲真为是空门，太后是身在空门里，为什么他今朝带入来实心实心，因后到万福门，为什么你怎当今人要我此身王爷心都是你分，一封信将我送进王宫去，但不知太后举荐教育生，真叫我一日难以来做主。我到内房
去见夫人，密接妻房，去共商人。但一年不两年之，他与史正是家我为七不杀。家下陆守贞非常聪明，相当意外。是个，我到南方把对家下到家下一道去商量商量。这个他与你对太多。山东麦家庄后堂里向做施工啊？为啥？究竟为啥？皇帝是那个儿子，乃无钱可以进宫，乃啥天要等那后堂里向做施工？真的还是搞个这个不打麻的？这封信交到皇帝搭去，进出实在大不够，决定要到里向去排队高些，那么这个姑娘才能外头让你等一等人。姑娘，上王千岁，本番到得里边去去就来，你让此间稍待片刻。是。让你手一动，会找我队来陪陪你。起身，马正南往进去。拿子这封信上往要个边去，跑上边去啊！接得来，哇啦哇啦喊进去，还问到房门来。啊，夫人，夫人，夫人！陆守贞大娘娘，那南方的上头姑姑了不是呀？咦，十三队里向只听见男人哇啦哇啦喊进来，显得男人的脾气啊，不接自己，不会是俺的。要紧乖着，上头姑姑啊，来，自家出去不想啊。可是奴追问，要紧自家人当外的。哟，王爷，妾身人在王爷了。啊，夫人不用多礼，本番我礼了。啊，王爷，快快礼毕，请走。来来来，夫人请坐。哟，王爷，匆忙到此，非想与后要事。啊，夫人，有所不知，怎样？今日里外边来了一位姑娘，山东而来，对送书信进门。一封书信，他说道乃是太后所写。我问太后谁的后去，他道歉在山东梅家庄进行暗中会议。一封书信要面呈当今，本番非晓书信是非太后所写，太后据说是真是假，心中不明。故而得到内房面见夫人，为防夫人切讨其下。王爷，书信拿来。书信在此。陆守贞大娘娘拿封书信接到手里一看，这两个字漂亮。你讲个封信，他与小个也迷人当今。哎呀，王爷，想这封书信到得我们上家，只怕上家也大后临退了。王爷爱他了，我顶破谁是这个4个字，心落到水里向，只觉得心别跳，眼皮跳，有种不祥的预兆。刚是要讲这样一句闲话，哎呀，这个哈夫人，王爷，真是我们上家要大祸临头了你。那个封信，这送下也死，不送下也死。这封信送么哪戏呢？你送进皇宫，万一皇帝他不是俺一个娘的，一看啊，上次问啊，你吃包子，
弄个四个来整我娘，面孔一白，奴才们个欺君之罪，一家人家也杀光光。我也对个呀，这封信去送得去，皇帝没人家一个娘的，那七八茶弄个四个来整我娘，欺君之罪，我们差在外。啊，夫人，王爷，如此将来书信不送了。哎呀，不送也不来给，不送么拿不来呢？这万一他又是真的呢？这个信归在来送给了皇帝的，一等回印官，等回印不，再下一封信，怕上当了下8个人子送给了皇帝，皇帝一看啊。哦，我娘来个信干，归在上子问主人不能我，哎呀，上子问分家不我问。那个我娘啊，性格是违当烈的，面孔一白，奴才们的欺君之罪，我们操贼们，一个人家身躯也死光光。那么太医人送得起叫送喜，不送叫等喜。哈夫人，这便是何是好啊？这个罗素正斗娘娘到底聪明人，一想哟，王爷，想此事们尚有一些生机。那个的上有一些生气，那么生气了啥个地方也要何为其说？